老公，我要去上便利店，会一些钱到我户头。小 S 开上早抢有猫了，老公 Mike 都看不下去。我要再三的声明，我昨天录那段的时候真的没有喝醉。小 S 出席关怀失智症公益活动，她前一晚在家有感而发唱自己写的歌。我不怕老，我不怕死，我只怕活着的时候你不爱我。大家都说又忙了，少喝一点好不好？开始胡言乱语。然后今天早上我老公还说，可不可以不要再喝醉录影片？他说你这样子，这样大家会觉得你就是一杯喝酒。我说 baby， 你都没有看我那影片，你不要在那边跟着网友在那边起哄好不好？我那个影片是非常清醒，而且是很感性的时候录的。嘿，那趁现在 S 还清醒，赶快来一段血池。我怕分开，我怕遗忘，我每次想到这个都很想哭。我不怕跟你一起上天堂，因为我以前都是唱这首这一段给我老公的听。如果我们两个相爱的话。就是千万不要忘记彼此，真的。所以我每次上这段的时候都好想哭。我已经看到了。这首歌还要收录在新专辑中，只是他的新专辑。如果要像阿妹那样每首都拍 MV 的话，我想应该会花很多钱。千万，要到千万吗？上一张到千万，才四首歌哎。现在很贵。还是不要出好的，去买卫生纸。我那个刚做完歌曲要给他听的时候，我的压力很大，想说他会懂吗？就没想到我做完一首歌给他听，每一首他就说 ：“baby 你怎么那么厉害啊？”我就决定一定要把这个专辑做好，然后等到做好之后再跟他讲说 ：“baby， 你可以请那些就是比较。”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朋友帮我支持一下。我没有想要效法宪哥在小巨蛋开演唱会，因为之前那个黄国荣老师不是就是也是放话说他在鸟巢开演唱会，就如果是拍电影跟在小巨蛋开演唱会的话，拍一部好电影反而是我人生比较更希望做到的事情。这次过年还特地传了那个 WeChat 给冯小刚导演，说导演新年快乐，别忘了如果有好电影的话记得要找我拍哦。然后就说哎呀，收到你的那个祝福真的很开心，也祝你新年快乐。然后就完全没有回答电影。日前有报道指徐妈妈称赞汪小菲，让小 S 老公 Mike 很吃味。我妈就是很喜欢巴结女婿。小菲自己就是很会经营那个微博跟脸书，然后很喜欢发跟他女儿在沙滩上手牵手的照片啊，然后什么大堆说大 S 真幸福，嫁到一个好老公，然后又是一个好爸爸，然后徐妈妈就是频频称赞她是那个什么好女婿，然后就是我老公看到就说 baby， 那你妈是觉得小菲比我好就是，可是其实我妈两个都很爱。哎，她还有一个，她还有一个女婿。其实我妈就是一个蛮势利眼的人，然后她每次都会在那个 group 里面说，啊，我真的觉得自己好幸运，生了两个这么棒的女儿。然后我就会跟她讲说，妈，其实你还有一个女儿。因为我妈就觉得说，哦，我跟大 S 是从小就当艺人，所以她就觉得我们俩很辛苦，是不是？然后我妈又有起床气，所以她每次早上一起床看到我大姐在那个帮老人做吐司，她就说。又吃吐司，你这没有别的变化是不是？我想饿死你儿子啊！我大姐就会说，妈妈好像很讨厌我，然后就导致我大姐现在就是只要一有机会，她就会赶快跑出去看电影啊。她说没办法，因为她在家如果看电视太大声，我妈就会说你是耳背还是怎样？电视为什么要开那么大声？